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、福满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胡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第439回，大鳄之手。数千里浪脚拍长空，1万里潮头奔万马。连山倒峡喷雪轰雷，悠然树顶戏鱼龙。残蚁城头游蟹鳖，民居荡漾，萧萧四野尽无烟。盛气重迷，隐隐八方魂没地。明、鲤鱼，桃物闲平。陈府大宅内，陈寒迈着沉重的步子走到院子当中。他望向眼前的园林回院，假山花草，汉白玉的台阶，撑住停落的几十根雕梁大柱，富丽堂皇，奢华无比。陈家在整个浙江有2000多家宅院，上万亩良田，商铺不计其数。可这么大的家业，在现在的陈寒眼里，却化作了无间地狱的油锅寡台。那些明晃晃的血盆大口等着他的骨头下锅。陈寒惨笑一声，没有理会监里的丫鬟，敲响了父亲陈天放的房门。爹，进来。陈天放的嗓子好了一些，陈寒进门，自己的父亲老态龙钟地坐在椅子上，穿着神皇帝御赐的3品朱红袍带。他端着油灯，手里捧着一卷书，正费力地读着。爹！陈寒真切地叫了一声。啊，你来得正好。陈天放揉了揉眼睛，看起来很疲惫的样子。他一指书台。你去找一找，这本传习录的下卷在哪儿？手下人不中用，我记得是在中间还是哪儿来着？陈寒不再多说话，而是立马跑到书桌前头去找那本传习录。爹，您要的是不是这个？陈寒端着一部大布头递到陈天放的手边。啊，对，没错。陈天放把书拿到手里，盯着书本冲自己的儿子摆摆手。你坐。陈寒笑了笑。他少年时也常坐在一旁看父亲读书，一坐便是1-2个时辰。如今想起过往种种，真是不胜唏嘘。陈天放读了良久，突然慨叹道：心之本体，源自不动。心之本体即是性，性即是理，性源不动，理源不动。阳明先生的学问真是聚参造化呀。陈寒无意间突然见到茶案上的一个纸包，便随口问道：爹，这纸包怎么回事？是不是丫鬟放错地方了？哦，那是昨天晚上送来的。陈天放依旧盯着传习录，头也不抬。是几任漕运总督搜罗来的。你哄抬粮价逼民造反，还有春儿驾里和海盗反天刀的那些子事，还有那天钱柜去三宝寺你往井里扔的信，远的近的加在一块儿，得有这么厚。他比划着。这么厚。陈寒如坠冰窖，他一个机灵，面向陈天放瞠目结舌。爹，您孩儿这……他看向纸包，这漕运衙门公署的东西怎么会在您手里？漕运衙门公署的东西当然在公署，朱常运随城携带的书文当然在他身上，只是抄录一份送到我这儿来，也不是什么难事。哎呦，你以为钱柜会听你的？他只听我的。陈天放翻了一篇，如是道：
陈寒也不是笨人，他苦笑一声，低下头。原来爹什么都知道，儿子还自以为瞒过了爹，儿子真是不中用。是啊，40几岁的人了，做事大手大脚，目中无人。我那个姑爷也是，做了那么多亏心的买卖，连个斩草除根都不利落，还叫奉化的知州海宁抓住了一个舌头。要是这人被扭送到了京城，你妹妹一家子全都得掉脑袋。吃了这么大个教训，以后你们得长进。陈寒扑通跪倒在地，哭泣道：恐怕儿子以后没有长进的机会了。是儿子糊涂，儿子投信叫他闹一闹，好给弟弟报仇雪恨，却没想到真让龙虎山降服了他，他吃了败仗。那班人一定摩拳擦掌，要咱们陈家柯家的性命啊！陈天放还是盯着书。要咱们家的性命，不一定要叫他吃败仗，他吃了败仗，也未必要得了咱们家人的性命。陈寒眨眨眼。父亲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自己琢磨去。我今天是把掏心窝的话给你，你再不长进，再不能撑起这个家，那我也没办法了。说着，门外有人敲门。进来。钱柜推门进来，整个人显得比平常干练很多。事成了吗？老爷，事成了，水已经淹到奉化了。陈天放眼也不眨。事成了吗？钱柜一愣，但很快反应过来。这批人手我今晚就处理掉。做得干净些。陈寒还在愣神，陈天放又转头冲他说道：咱爷俩说到哪里了？哦，长进。陈天放放下书。白莲教造反的事，胜负估计这2天就能有个端倪。他们成不了气候，但烂一个浙江未必不行。比起白莲教，宁波的事再大也要压下来，稳下来。朱长云是个绣花枕头，和他那几个前任一样，不足为虑。反倒是吴克阳，咬人的狗不叫。别看他这些年给你擦了这么多屁股，收了你这么多的礼，他心里看不起你。这个人往后不可信了，想办法除了他。陈寒细细地听着，心里似乎有热流涌起。这个事一出，会安生一阵子，龙虎山也会闭嘴。你过去想做什么都可以做，但是要利落，不要学你那个姐夫。他枯瘦的骨架撑着满身的朱红官袍。都下去吧。陈寒和钱柜恭恭敬敬地退了出去。陈天放倦怠地坐在椅子上，低声道：换衣。一旁15、16岁的小丫鬟急忙过来，给陈天放解开衣带，褪下内衣，露出他瘦骨嶙峋的身体。陈天放毕竟快90岁了，人上了岁数，身上都会有难闻的气味，也就是老人臭。刚解开衣服，一股怪异腐朽的味道便直冲丫鬟的鼻子。丫鬟不敢捂鼻子，只是神色异样了片刻。陈天放转头：臭吗？丫鬟咽了口唾沫，没等他回话，陈天放一把抓住丫鬟的头发，枯瘦的手掌死命地拽紧，阴郁枯槁的可怖面孔凑到丫鬟的眼前，浓郁的口臭全都喷到对方的脸上。陈天放的话里是刺骨的寒意，每一个字儿都能往外掉冰渣似的。我告诉你，我只要活1天，
上到内阁太医馆，下到南齐省的绿林好汉，就得捏着鼻子闻我这个臭味儿，不想闻也得闻，听到没有？他姓李的想砸我的锅，他还不够资格。您刚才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胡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喜欢本故事，请直接订阅本专辑。我们下一期再见。